系亚洲杯男篮锦标赛，中华队第一局预赛首战碰头香港。尽管中华队本季首戴维斯安曾稳定经验捞到双塔，但预料香港这第一关拿下应该不成问题。但开赛中华队就很辛苦，首节只得13分先落后。到第二节，团队的进攻是慢慢加温，老大哥吴岱豪也急行补篮，也有个人单打。刘铮固定的三分球出手相当果决，可惜前面两节团队发生多达14次的失误，是半场结束30-35落后给香港的关键。国际赛背负压力，尤其第一场更难打，所幸中华队经过中场休息之后，第三节换个篮筐感觉不一样喽。替补上阵的周伯勋表现亮眼，接连强势的挑战篮筐。老棒翔也展现进攻的破坏力，个人单节独拿10分，是中华队在第三节打完55-53逆转战局的两大战将。周一翔这场初赛将近32分钟，是全队最操劳，攻下了全场最高的32分。板凳骑兵周伯勋16分13篮板 double double， 这场更是周伯勋个人在国际赛的代表作。而逆转战局的中华队在第四节更放胆发挥，反观香港在下半场当机，第四节更只得到尴尬个位数的9分。中锋惠龙儿19分12篮板5超截，是香港表现最好的选手。在中华队部分，周一翔、周伯勋和周伯成3周都有建树，刘铮8分6篮板4个超截共全面。中场中华队77-62逆转打败香港，收下本届亚洲杯首胜。来提讯吴俊奎、黄华君。